Hello，大家好，我是永恒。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今天的话呢，各位唠一唠这个《西游射日》的一代。可以看到呢，左上角路线通关验证，然后难度是一个究极难啊。今天呢，这个打的是一个龙马，表演大神呢是杨阳杨戬啊。这位大神的话呢，相信也不用过多介绍，因为呢，只要你是比较关注《西游射日》这款游戏啊，这个或多或少看了一段时间，那么呢，你对这个 ID 呢一定不陌生，是吧？啊，这位大神的话呢，无论是这个速通限制啊，都是玩的是特别的有造纸，是吧？而且的话呢，也是一个玩了很久很久啊，很长时间的一个大神。这里呢，他要打的是一个龙马啊，选择龙马打一个什么呢？打一个进血，然后呢，用木和塔啊，应该是用木和塔吧，中间有没有定啊？我忘了，咱一起来看一看吧，看看这局游戏吧，应该就是木和塔啊，木塔进血，然后呢，带着气。那么呢，咱一起来看看这局游戏啊。首先呢，第一关没什么好说的了，是吧？这帮去了啊。这个金角王呢，完全形不成任何威胁啊。这个龙马呢，本身它就有那个啥，本身呢就有这个主场优势，然后呢伤害又在加成，所以说呢打起来一点不成问题。之后这个红孩儿，他是选择把这个小兵踢到顶上，看盼着那个小兵被卡到山崖里了，然后站一个下线的位置。歪轴啊，用这个下臂打这个红孩儿，咱能打到他，而他打不着咱，好吧。这里呢给各位导一下，因为呢这个场上没有小兵干扰了，只有这个红孩儿，然后呢一直卡在一个下线打红孩儿几名出招，所以说呢没什么看的了啊。咱们呢直接就把这个脑补一下就能补上的这个画面呢全给它导过去啊，要不然这局游戏流程实在是太长了。本来这个《西游记》的流程就长了，是吧？然后呢它这个在有的地方呢固定 BOSS 它打的在这个重复一点。这段呢，咱都给他掐一掐，然后来到这个陆立仙啊。他在陆立仙之前呢，先把这帮小兵都揍一揍，然后呢，把这帮小兵呢打的只剩一个，之后呢，跟这个陆立仙单挑。因为有这个能量的存在呢，所以说对局游戏呢打起来可能就是更快的。我也是特意选了一个这样的素材啊，要不然的话呢，这个《西游记》一代呢，这帮大神打的虽然说难度是够高，但是呢，很多时候没有能量啊，啪啪啪就是一顿平杵，看起来的话呢，怎么说呢，略显单调啊，略显单调。所以说呢，这一期呢挑了一个带气儿的啊，但是呢，它这个即便是有气儿啊，在这个究极难的情况之下呢，前边这个龙马呢一个必杀呢，一管能量也只能用出两个波动来啊，你看就没气了，是吧？然后呢，没气以后呢，这个能量槽呢还退到三分之一处，再往起加很费劲。那么好吧，啊，这个位置呢就是轻取陆离仙了，没什么，他没什么可挣扎的余地了。他起身无非就两招，一招是踩，往上躲一下就行了。一招呢，就是刚才的那个，天上掉鹿角的那一招啊，就这两招就没了。所以说的话呢，很轻松就把他拿下了，形不成任何的威胁啊。之后呢，咱们这里继续把这个怪清一清，咱直接走啊，就不看了。清理小兵，来到了这个阳历仙。阳历仙的话呢，主要是利用地形啊，它这个《西游射日》一代呢，被这帮大神开发的呢，已经就是，基本上了。哪儿利用什么地形啊？打点进攻位，比如说这个位置是吧？进攻位你可以看到是吧？无限的进攻，然后呢，每一次呢把怪打倒地以后就躲一下啊，躲一下的好处呢就是防止这个怪呢会起身出这个五雷轰顶那招啊。这里呢是打一个波动，然后呢也没有什么要的道具啊，跑一个位躲一下啊，躲一下五雷轰顶，不是五雷轰顶再回来再给他个必杀，这就是打这个大洋的套路。然后躲，哎，你看是吧？利用小兵给羊砸倒，然后再回这个位置。一会儿呢，还有一个通装可扔啊，因为呢这个通装呢，等会儿这个，左边坛子有一个，下边坛子有一个啊，下边箱子有一个，有俩。咱们这里呢继续啊，把这个大羊给它按照套路打一打啊，然后你看是吧？跑不出电回来，回来别回大了，别顶这个大羊脸上。之后呢，因为这个歪轴，所以说呢，这个大洋呢不会出招，就在这瞅咱们。这里呢跳踢，他呢是在最大限度的保证这个小兵不死亡啊，因为呢这个小兵死完一个呢，他就那啥，他就出三个了啊，所以说呢最大限度的保留这个兵，俗称的养兵战术也没什么好说的了。哎，这里呢终于放了一个五雷阵啊，选择冲锋桩给他干死，然后呢咱们再把这个两个木给他捡回来，齐也就完事了。他这里要打的是进血一命啊。进血只用木和塔一命啊，这个难度是非常高的。这位置呢，直接过来啊，把这个老虎引过来，先躲一个大波。这个地方打老虎的话，可能就有点困难了，可能这个时间上可能略微有些不太足啊。这位置呢，打一手通装，然后来到老虎的下线。哎，你看是吧？
跟黄海一样来到老虎的下线，但是这个老虎不能倒啊。这个老虎呢有这个小兵作为这个辅助，它是有一手变数啊，不一定咋回事。然后这个位置继续投，好，这个位置呢就是这样了啊，就是这个慢慢磨了啊，一点一点磨，刮痧战术啊。这个位置最疼的伤害就是 AA 下 B。 好多人说怎么不加气呢，是吧？这个气的话呢，一般他打老虎是不会加的。打老虎的话呢，虽然说可以边打边加气打一个必杀，但是呢有的时候这个必杀结束以后啊，你是防不住这个小兵的，很容易被这个小兵呢这个掏一手这个身后啊，掏一手身后，那样的话呢就出事了。所以说呢，一般他们打这个老虎即便是带气的时候呢，也都不会叫必杀。不过这个时间能够吗？这时间我瞅着挺蛋疼的啊！这里来了，高额伤害 AA 下 B 啊！这个《西游记》这个游戏就这一点不太好，就是没有连招，打起来感觉有点单调啊，还是只能用单调来形容。这里又来了 AA 下 B 啊，最高伤害，最后呢下 B 出小兵，一定不要让小兵过来。这个伤害还真够了。这个老虎如果每一次都往天上飞，可能这个时间是不够。但是这个老虎如果那啥啊，如果这个给两个砸大地，时间就是绝对妥妥的。继续等，哎，不砸大地了，这个老虎是不是听见我说话了？那哥们，你从头到尾就应该这么飞的，这样应该能给白龙马拖死，我觉得。哎，好吧，老虎机智了。啊，这个一代还没有锤地啊，一代如果有锤地还能好啊。完了 ，AA 下 B 死了吧？打了个 A 下 B， 应该是这个小兵要过来了。考虑到看一手小兵，打了个 A 下 B， 最后呢再一个那啥啊，直接带走。OK， 躲一个位啊，咱们呢来看这关。哎，这关敢用波动吗？这个波动落地，海胆王如果直接出招怎么办呢？不凉了吗？哎啊，凉不了啊，牛逼！这位置呢下 B 打俩波动啊，然后呢继续龙卷风躲一下，很漂亮。然后接着扎无限出。这位置呢打海胆王就是下臂无限下臂啊，第一下压起身。海胆王是这游戏里边少数的两个没有起身无敌的一个 boss， 另外一个就是那头傻象了。这里呢跳 B 踢倒啊， BA 踢倒跳 B 去了，连续攻击。他这里卡了个下位，下位就不会被这个导航鱼扎，这是一点好处啊。搞定，继续跳，啥也不要啊。咱们呢来看一看这个小兵部分。小兵环节呢，我只给各位减缺就是那啥的啊，这个时间容易到的。比如说这关的大鱼是吧，咱们呢当年玩这个大鱼呢都知道，大鱼这关的时间是特别特别的紧，所以说呢一般这个地方呢都会选择这个小龙女或者龙马两个人其中之一啊，放这个通装或者无影刀来节省时间。它这个位置呢，这应该放一个了吧，果然啊，这个大闸蟹的话呢是会放一手的。然后这里呢继续啊，继续戳往前走，塔得捡一下，塔是打最后牛神的至宝。这里两个大鱼没有选择放道具，而是选择一起打特盖兹啊。然后因为他是进血啊，所以说呢打得比较小心啊，尽量的不给这帮小兵过来的机会，后边那个小兵绕过来可以啊，没有小兵在背后就行了。这个西游记的小兵一般还不怎么绕后啊。来，这一手通装往前走啊，这个位置呢是交了两个木，我不再交了吧？啊，也没准，这里可能也会交个木。哎呦，被扎了一枪！啊，这个通装的话呢，他是想着连这个大鱼一起打，结果呢被这个小兵给偷袭了，啊，给偷袭了。这个位置往下跑，把鱼拉下来，前前走位，下臂接波动。啊，这样做的好处呢，就是可以让这个导航鱼啊不对咱们形成这个威胁。哎呦，这下好危险啊！他这个通装呢是为了。就是插缺不漏吧，刚才那下没有压住大鱼啊，利用通装把这个大鱼那啥啊，把这个大鱼给这个放倒一下，继续呢让它在咱们的可控范围之内。然后龙马在这关的伤害呢也没那么回事啊，不是很高啊。这位置呢继续下臂捅，然后大鱼起身出招一个下臂捅。这里呢就是利用龙马的一个攻击距离的优势啊，然后呢即便这个大鱼隐身啊，不是，即便大鱼缩地隐身去了，缩地呢咱们也是往前跑一步啊，然后呢让这个大鱼打不着咱们。波动是输出的主要技能啊，再来个波动。哎，这位置呢继续压啊，这个大鱼呢起身要么是给你抢招被你打，要么是跳一下被你打回去，要么就是钻地啊。这个钻地的话呢应该是最厉害的。哎，这个大鱼挺给面子，挺老实的功夫，老老实实
哎，好，又来一套波动。这位置波动他故意打慢点，应该是想下来之后能马上加气。哎，大鱼不钻地了，这里就再压一下就可以打，哎，带走了，搞定啊！时间应该也是刚刚好吧，我估计应该会出倒计时吧？不会出吗？哦，打得好快啊，出倒计时了啊！果然，好吧，那这关的大鱼呢也是被小兵扎了一下。哎，他为什么要打这个怪啊？这怪不打不行吗？他不是木和那啥吗？他不是木叫木啥来着？啊，木塔吗？这上面有塔吗？上面好像没塔吧？我们来看一下吧，也可能是这个大神呢对于自己这个打白眼坡啊应该是非常的有造纸。好，我们来看这里呢是加满气打一个跑跑梯啊，打一个波动，然后赶紧往下跑啊，赶紧往下跑啊，往上跑也行，反正赶紧躲一下。这位置呢直接波动扎掉了对面的这个喷毒啊，打一手下臂压起身，继续加气跳躲一个毒。这个白眼坡来了，扔个屠夫装啊，这是预防个意外。正常来讲呢，这怪都会往白龙马的左边走，但是刚才那个怪的走位呢没太空住。OK， 这个位置呢继续跑踢，哎，这个气没打上，有点可惜。最后一试跑踢接波动，直接带走，走，可以，无伤啊，无伤白眼坡，问题不大。哎，直接把木一捡。然后这个地方呢，蜘蛛女，蜘蛛女的话呢，我又得给各位导一导，因为这里没有小兵。然后你可以看啊，他这里。每次蜘蛛女起身就跟那红孩儿一样，只不过呢这里不能卡一个下线，但是呢你可以卡一个左右的距离。所以说呢这个地方呢我就给各位导一下，这个蜘蛛女呢就这么活活被扎死的，活活被扎死的。 OK， 咱们这里呢把时间器一剪啊，然后蜘蛛王的话呢我也得给各位导一下，因为这俩怪的话呢这个按照他们的套路来打就很简单了，卡住板边啊，然后呢这个往下一躲，蜘蛛王一出招 A 一下 B。蜘蛛王一共就两招，一招扔网，一招扔激光，两招都打不着龙马，所以说呢咱得倒一下了是吧，咱把这个血量直接倒回来啊，最后呢直接把蜘蛛王扎死了。全程就是这个范围，全程都是这一招。哎，搞定了，翻盘了。那么呢咱们来看下一关，下一关的话呢有一个变数非常大的怪，就是他这个大鹏巧的话是变数最大的一个。这位置呢连续的翻腾舞跑位之后呢想打波动，但是没赶趟，这里呢继续加气，这位置 一旦控不住，空装中了，打一个波动，漂亮，然后继续这里三，哎呦你看着吧，这怪就是这一点非常讨厌，很难能控住。哎呦，这是屏幕里边往外的一手这个冲锋，这两招说实话打得有点难受，这个波动还好小兵过来没过来看招。哎，这看一下这个落地稳不稳，你看这个小兵落地很不稳，这里呢继续打下臂啊，这是跟他拼了，再下臂投加气，再下臂能加马给个波动，别让他再起来了。哎，再起来的话呢不一定咋回事啊，因为这个大鹏王的话呢他起身下臂压不是百分之百能压上的啊，他跟前边的那个什么有规律的什么红孩儿了啊，什么什么什么蜘蛛精了，包括跟这个大白象了，完全都不一样啊，差的多得多。OK， 那这个位置呢我们来看啊，这个白象也没什么好看的，白象这个怪从小时候咱们就知道怎么打了吧，这怪可以说是本游戏里边最大的傻狗啊，就没有比他再傻的。这怪也不知道为什么设计的那么菜啊，菜的要命，只能说这位置呢留个气最后加啊，下必杀加满气一个波动捅跑，还能捅吗？一个波动带走，可以。之后这个木应该也不准备丢吧，这个木应该也得是留着啊，应该是等这个白象打一个大作啊，等白象打大作呀。哎，来了，直接破大作、啊、完事了，白象死了。这里那个各位倒一倒吧，是吧，也没什么看头了，也就是在打斗过程之中可能加满气来两个波动啊，但是呢实质效果是一样的，无限下臂压着起身，而且呢小兵会被无限砸倒，也形成不了威胁。那么呢这个位置呢塔已经减满啊，塔已经减满之后呢咱们倒一倒啊，来看这个画面。青狮王没什么好说的，小时候咱们都知道是吧，青狮王呢也是一个非常非常紧凑啊，时间紧凑的一个怪，紧凑的不要不要的了啊。咱们来看一看啊，在这种进血的情况之下啊，这个木的话呢应该也不会交吧，然后这个大树也不能定啊，看看这种情况之下呢怎么把这个青狮王这关时间给他打够了。
而且呢，他打青石王应该也就会交那么一两个宝塔吧，因为下一关呢还有塔可以再补回来。啊，木肯定是不能交了，木的话呢后边再捡一个就是满木。这位置呢是选择把七加满啊，然后打这个大狮子的话，应该也是为了不是为了去了，应该也是要打一个脱屏木吧，应该是会打一个脱屏木。好，啊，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啊，同岛。啊，拖一个屏幕，保证这个没有小兵干扰，一挑一啊，单抠。我们来看，打完兵使劲往前走。啊，居然不是吗？为什么不是？啊，这位置前面的气都白加了，你看是吧？这个木加满，然后加气。哎呦，这个兵最厉害，这个斧头兵，这个斧头兵吐舌头那招，特别抢招啊！我只能说特别抢招。他这位置是想把小兵杀的剩一个吗？一个踢扔进去啊，卡这么卡兵，好吧，这个位置呢也卡住一个兵啊，扔一手宝塔，果然这个塔因为下关还能捡啊，可以扔两到三个，应该这里呢第二手塔接个波动啊，塔接波动，然后就是怎么说呢，就是连续的以波动输出为主啊，然后呢其他输出为辅，下笔输出为辅，这里呢再压一个起针不出招，再给一个波动，很漂亮啊！三塔扔完应该不能扔了吧？后边好像就有三个塔了，多一个应该都没有了。这位置就是一寸长一寸强了啊，没什么好说的了。哎，你看这吧，这个哎还能扔，啊，后边还有四个塔吗？那是，反正呢一定会保证牛神的时候满塔啊，要不然呢牛神那个地方输出可能是不够啊。这里呢继续啊，远程波动直接起手，然后再加气，这个大火波跑一下。继续扎啊！这个怪最好是别变回来。哦，能扔这么多塔吗？那看来我对这个游戏这个后续的道具，他是打牛神不准备减满吗？后边绝对没有这么多塔吧？他这是扔了六个吧？是不是扔了六个？啊，咱们一起来看一看吧，看看后续的情况啊！怪不得扔这么多，到点了。我说怎么扔这么多呢？最后一个波动直接带走，那这个时间应该是刚刚好啊。最后过关以后也就剩一秒钟左右吧。还有几个塔，哥们儿，你给我看一眼呗。哎，你别调那么快，调那么快干啥呀？好吧，没看清啊，道具调的有点快。OK， 咱们来看看这个大耗子，这个大耗子是个平活啊。那他这个龙马在最后一关又是塔不够久了，那时间很难打够啊。这位置呢，就是选择还是，哎呦，这个大耗子很危险。这个大耗子这个第一次这个出场啊，这个由于没有那个卡点，所以说呢打起来非常的不稳，非常的不稳。还好没受什么伤啊，这点血也受不了什么伤，其实他也没怎么掉血，主要就是在那个大棚那个地方掉血掉的多。 OK， 那来了，这个位置是加不加气也无所谓了啊，这个气的话呢可以等到给他击倒的时候再加啊。好吧，这里加满了啊，然后呢打一个波动，这里呢就是以这个扎倒为主啊，然后呢以这个波动输出为主啊，放倒之后打这个就能波移动吗？这位置是要捡塔了啊，这里能看出他捡几个塔了，这里捡上，没看清几个塔，把这个飞刀丢了啊，防止这个飞刀一会儿误出招，因为他这个丢飞刀是上臂，有的时候呢操作习惯呢可能会误出一个上臂，导致这个飞刀打到别的怪了，就相当于啊这个没按要求打了是吧，相当于这个，所以说呢把飞刀先丢了。这个雷震符呢这个雷电符呢应该就是过关以后再丢了，现在肯定不着急了，那个玩意儿就不丢也没事不丢在身上放着也不错。哎，又捡个塔，这里打个 AB 吧，这个 AB 扣的有点可惜，这是几个塔呀，他娘的看不清啊，无所谓了啊，待会儿打牛神的时候就能看着几个了，后续的塔应该是不会丢了啊。这个位置呢继续一下 B， 哎，这个耗子跳躲一下，这个地方危险，这个跳躲跳火如果一下躲不过去啊，直接就炸死了，直接就炸死了。当然了，对于他来讲这个跳火不可能躲不过去，这个他们躲这个跳火呢应该就是跟我打这个三国战记防御曹操那个必杀基本上是一个成功率啊，99%吧啊，不敢说100%，摸一下可能也防不住，他们应该也是如此的才行啊，因为都是固定招，固定招你在固定的时间出固定的打或者固定的跳就可以绑定，所以说呢看似危险实际不危险。 OK， 这个地方呢继续啊，继续打这个一下 B 的输出啊，这个龙马这个气不是龙马这个气去了，龙马这个波动波这么快，哎呦这个小兵，哎呦还行，这个龙马这个波动波这么快居然都只能打一次啊，看来这个救济男到最后哪个人物都是一次气啊。
这里能继续杀啊，起码还得波动四次吧，能搞死吧。一个，哎，他能打出两个波动来，他只是没想打。我看出来这个架势，又来了，跳火啊，稳定跳火，看是吧？然后赶紧把这个怪扎到碗边，两波动，哎，第二波动没打，啊，打了第二波动，这里直接扎倒啊，这是要扎死了，这个气不会再加了，还有一扎，带走啊，这个老鼠呢也算是。怎么说呢，这个险象环生啊，差不多吧，反正是没怎么掉血啊，反正是没掉血是吧，最后的时间是刚刚好。那咱这里来看这个大牛魔王，牛魔王呢就是下逼的那钢扔面啊，然后呢压的起身，因为的话呢这个牛魔王起身的招呢只有一招无敌，但是这招无敌呢还打不着龙马啊，这就是打牛魔王套路。那下逼你看是吧，这招是无敌招，但是呢谁打不着谁，剩下的呢基本全被压回去啊，还有一个起掉直接砸那招，但是也不用啊，白给。那这里呢咱们接着来再投，哎，他用这个灵犀一指咱就往背后躲啊，这招啥也是就往背后躲，剩下的招你看都能抢回去是吧，除了这个疯牛咆哮啊，就疯狂的往前砸这招，其他都能躲。然后呢打这个牛魔王呢一定在板内打，就别拖到板边啊，这个位置呢再就是怎么说呢，再就是得看着点小兵了，控好小兵的节奏。 OK 这里呢继续投啊，控好小兵的节奏。哎，左边的小兵要扔枪，你看是吧，左边是个远程兵，不断的还手，这里呢跑一下主要是为躲那个小兵，小兵在屏幕里看不着是很危险的事，一定把小兵控制在视野之内，这很关键。再投好吧，这里就是疯狂捅了，这位置清一波兵，这个兵其实得清一下，这个兵这个斜冲很讨厌，龙马的下臂有的时候打不着这个兵的斜冲啊，这里呢是给牛魔王还是得打到板内啊，还得打到板内。哎，又是这个讨厌的兵啊，这个远程兵是真讨厌，这里换一行吧，左边的兵控不住了，你看是吧，换一行，左边的兵控不住了，然后继续杀，俩兵最好能杀一个，哎好，捅死一个，这里接着捅啊，砸倒的也无所谓，捅，再捅，这就这两种兵啊，一个顶牛兵啊，一个远程兵，没有别的。好，搞定，能帮我搞定，离这个成功越来越近了是吧，啊，咱们这里呢继续来看下个 boss 啊，下个 boss 危险性很大，下个 boss 呢是那种就是看起来傻乎乎啊，看起来傻乎乎，然后呢实际上危险性特别大的 boss， 他这里应该会用波动，然后呢把这个赶路赶啊，没有，这里是等着出一招，然后开始扎波动啊，开始扎波动。这怪为什么说危险性高呢，因为这怪呢在挨打以后呢会出一个无敌的位移招，如果他连着出三次那个招啊，可能那就没地方躲了。但是呢，这怪为什么说看起来傻？因为这个，你看他打的过程之中啊，这怪基本就过不来。所以说呢，这个一旦是成功把这怪打死呢，就感觉这怪呢傻乎乎。实际呢，这个怪危险性呢不是一般的高，它不是一般的高。这位置呢在波动啊，这波动有时候还扎不着啊。这个火龙这个地形，反正我是看不懂的。哎，你看这把无敌招，看又来了两次，看班长，如果第三次还是这无敌招，就没地方躲了啊！所以说这个玩意儿危险性就在这儿。这里呢继续顶，再扎一个波动啊，然后再续他一个波动，漂亮！继续捅，哎，再扎，再有一个波动就死了。我们来看啊，捅。好吧，打了个电球。OK， 那么呢，咱们来看看这个最后一战，也是呢这个最精彩的一战。首先呢，身上是有这个五个墓啊，这是五个墓吧？哎，还真建九个塔吧？那他这个果然最后牛人是九个塔。那看来这个大神对于道具的理解啊，哪有啥，跟我这个理解绝对不在一个水平线啊。我以为捡不满呢。好吧，咱们来看啊，五个墓，九个塔啊，最后呢能不能用这点血量直接过？首先呢，一出场这所有兵啊，选择了一起杀 together， 这里少个墓啊，他少的那个墓应该就是在哪儿扔的呢？在白眼魔那扔的啊，要不然他一出场就直接扔墓了。这个位置说实话时间比平时挤，少一个墓挺坑的。正常来讲白眼魔那不丢墓正好是六个墓九个塔啊，我终于懂得为什么打白眼魔了，为了捡打死白眼魔的那个墓啊，我现在懂了，太明白了。
OK 啊，咱们呢这里来看一看啊，牛神登场，开场一个塔100%命中啊，打了一个歪招，塔接波动。之后来看一看后续怎么办？这里呢是打一个下臂想扎一下啊，下臂扎完之后呢，你下一个塔才能接波动。这下臂如果不扎啊，你这个塔接波动是接不上的，因为呢这个波动以后，它相当于有个免疫了，就跟三国战记的免疫是一个道理。然后这个位置还要扎吗？翻腾五吧，哎，翻腾五靠谱，翻腾五接波动。他这个光九个塔接波动好像还打不死，好像自身还得打点输出啊。然后这个位置在下线直接扎了一下，漂亮，准备塔走起起飞，很准啊，这个塔落得很准。再来波动假气翻腾五吗？翻腾五，哎呦呦呦，第二下翻腾五还打了一个低空翻腾五，有点这个慌张啊，但是不得不说应对的很及时啊，很及时。这里呢继续走位，下皮杀到直接打一个波动，这个波动接的很快，一个秒出波动啊，在加气的时候就把波动的指令画好啊，加满级直接 A。 这里呢继续加气啊，直接翻腾五再接波动，还有六个塔，应该会扔一个了吧？哎，打了个 AB， 这个 AB 呢是为了取消这个牛神的一个那啥，取消一个免疫，加满气再波动，好像该隐身了，调整架势该隐身了，还剩两个 AB 能多隐身，这里呢得丢一个 AB 了吧？哎，没丢 AB， 塔 A 波动，漂亮。然后还是隐身，看是不是隐身，跑一位还是隐身，这个气能加满吗？加不满了，打了个 AB， 塔 A 加气波动，现在就有点出事了，没有 AB 能躲牛神的隐身了。我们来看大神怎么处理啊，这点血是 AB 不出来的，我如果猜的不错的话，果然波动直接躲塔 A， 时间倒计时了，各位我们来看啊，倒计时了，还有六秒，牛神又打了个隐身，波动躲啊，变小躲塔，直接下臂波动，伤害计算的好像很正好。我们来看最后时间10走过了啊，最极限最极限了，血量也是极限啊，这个时间也是极限啊，两个塔呢倒是没用上。好吧，这里呢感谢咱们的羊仔大神啊，我呢是本期的节目好啊，如果各位喜欢我的视频呢点点关注吧，咱们下期同时间不见不散，拜拜。